欢迎大家来到简小师的世界，我是简小师。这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吸管工具的用法。首先我们来选择吸管工具，快捷键是 I。吸管工具上面一共有3个参数，分别是取样大小、样本和取样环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就是取样点。点开这里的取样点之后，它下面有很多细分的参数。我们先看这取样点，这个也是最特殊的一个。取样点顾名思义，它只能选择画面上单一的一个像素。比如说我现在放大视图，新建一个图层，然后填充黑色，然后我们再切换到吸管工具，快捷键是 I， 把这里切换一下，切换成紫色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前景色的变化，点击这里，它变成黑色了。这个就是取样点的意思。正因为取样点它只能取到画面上的单一一个像素，在某些情况下使用这个功能，它并不能取到我们想要的颜色。我们先缩小一下视图。假如说我们想吸取这里的颜色，这里整体的颜色是偏黄的，如果说我直接使用这取样点进行点击，一不小心正好点到这黑色像素了，这肯定不是我们想要的结果。所以一般情况下我是经常使用 3×3 或 5×5，11×11 很少用。比如说我选择 5×5， 然后我再点击这里的黑色，这样我们取到颜色依旧是这个偏黄的。这就是 5×5 和这个取样点的区别。5×5 就是把这个25个像素做一下平均化，平均出来就是这个颜色，这样我们可以较为准确的取到我们想要的颜色。如果说我们直接使用取样点的话，有一定几率取到一些画面上比较特殊的颜色，比如这里的黑色。虽然说这里的黑色是我临时加上去的，但是有些图我们在取颜色的时候就会取到一些特殊的颜色。所以说我经常使用是 3×3 或 5×5， 极少用这些取样点，这是它们之间的区别。下面是以此类推，51个像素乘以51个像素。接下来我们看样本。样本的话最常用的功能就是所有图层。所有图层就顾名思义，所见即所得。比如说我先把这个图层删了，复制一下背景图层，然后这个图层一填充一个紫色，然后再新建一个图层，填充一个青色，我少填充一点。所有图层就字面意思，所见即所得，这也是最常用的一种方法。我们点击哪里就是哪里的颜色，比如说点击这里，它就是青色，点击这里它就是黄色，这里就更黄，这里就偏紫，像这里就偏灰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当前图层。当前图层的话，它只能吸取图层2上面的颜色。比如说现在这里是偏灰的，我点击这里，它没有发生任何变化。这是因为这个图层上面只有这里有颜色，其他位置都是空白的，所以它只能继承上一次吸取到的颜色。我们只有点击到这里，它才会变颜色。这就是当前图层的意思。当前图层我基本上是不会用的，我基本上都会用这个所有图层。当前图层和下方图层，这个也是字面意思，只能吸取到当前的图层和下面的图层这2个图层。选择第2个的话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选取整个画面了，但是这个一定要切换到图层2。如果说我们把这个图层切换到图层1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吸取到的颜色莫名其妙的就变成紫色了。我再切换这种颜色，比如说现在切换成黑色，我们看一下前景色的变化，我们再点击一下。一般来说这个紫色很显然是我们不想要的，它之所以选择紫色，是因为这里的功能当前和下方图层，因为这个图层它是紫色的，纯紫色的，所以说它只能吸取到紫色。一般这个功能我是不用的，基本上只使用这一个所有图层，所见即所得，也是最方便的一个。下面的话是关于调整图层的，相对来说更复杂一点，有兴趣的话可以自行研究一下，基本上用到的很少。
最后一个是显示取样环，比如说我这里先选择青色，牵引色切换成青色了，我点击鼠标左键不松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环，圆环的下半部分是之前取到的颜色，上半部分是现在取的颜色。我们可以移动一下鼠标，这也就是取样环的意思，它默认是打开的，如果把这个对勾取消掉的话，它就完全不显示了。这时候我们再点击鼠标左键，它就完全不显示，拖动它也不显示。这是取样环的意思。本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，如果感觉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点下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